10个人当中有9个人的胃部都存在问题。你听到这个数据可能会觉得夸张，但这就是现代人的真实写照。每天早上起床，你习惯性的打开冰箱，倒一杯冰水来清醒自己。中午时分，你点一份冰凉的沙拉，认为这样既健康又能减肥。晚上回家，你从便利商店买来冰凉的饮料，觉得这样很舒爽。但是如果你依然认为这杯早晨的冰水对健康有益，那么你正在一天天的扑灭自己体内那团维持生命的火焰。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而是千年中医智慧对现代人的严重警告。当你的胃部开始出现问题时，这不仅仅是消化系统的单纯毛病，而是你全身健康崩坏的开端。胃部问题是所有疾病的门户，一旦这道防线被攻破，接下来就是连锁反应，免疫力下降、慢性疲劳、皮肤问题、情绪不稳，甚至是更严重的慢性疾病。你可能会问，只是喝个冰水，真的有这么严重吗？答案是肯定的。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将用中医的古老智慧，结合现代医学的科学证据，告诉你为什么温养脾胃是保持健康最重要的基础。让我们先放慢节奏，深入了解中医对于脾胃的独特见解。在中医理论中，脾胃被称为人体的厨房，负责将我们摄取的食物转化为身体所需的气血和能量。黄帝内经中明确指出，胃者水谷之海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，胃就像是容纳水谷精微的海洋，是人体营养物质的重要储存和转化中心。而《神农本草经》则进一步阐述了五谷对于养胃的重要性，强调温热的谷物能够有效地滋养脾胃功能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经常可以观察到这样的现象，有些人习惯性地食用冰凉的沙拉，或者饮用各种冰镇的蔬果汁，初期可能会感到清爽，但过一段时间后，他们会开始出现疲倦、腹胀、消化不良等症状。这正是因为长期摄取寒凉食物，损害了脾胃的阳气。相对于西医只关注食物的营养成分分析，中医更注重食物的性质和温度对人体的影响。西医会告诉你沙拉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纤维，但却忽略了食物的温度对消化系统的影响。中医认为消化过程需要足够的火候，就像煮饭需要适当的火候一样，人体的消化也需要充足的阳气来完成食物的气化过程。这里的关键不在于吃什么，而在于在什么温度下吃。同样是蔬菜，生冷的沙拉和温热的蔬菜汤对身体的影响是完全不同的。前者会消耗人体的阳气来进行消化，后者则能够滋养和温暖脾胃。中医强调阳气为本，认为人体的所有生理活动都依赖于阳气的推动。当我们摄取过多寒凉食物时，就会消耗体内的阳气，长期下来就会导致脾胃虚寒，进而影响整体的健康状况。让我跟你分享一个真实的案例。有位台湾的中年男士，我们称他为老张，他是一位非常注重健康的现代人。每天早晨，他都会为自己准备一大杯新鲜的蔬果汁，里面加入各种营养丰富的蔬菜和水果，还会加入冰块，让口感更加清爽。老张坚持这个习惯已经2年多了。他原本期待自己会变得更加健康有活力，然而实际情况却恰恰相反。他开始出现胃食道逆流的症状，经常感到疲倦乏力，即使睡眠充足也无法恢复精神。他看了许多西医，服用了各种胃药，但症状始终无法根治。想象一下这个画面，有一个熊熊燃烧的炭火炉，火焰正旺，这象征着我们体内的生命之火。现在如果你拿一桶冰水往这个火炉里倒，会发生什么事？火焰瞬间熄灭，原本红热的炭块变成黑冷的灰烬。这就是我们每天对自己身体所做的事情。每当你喝下一杯冰凉的饮料，吃下一份生冷的食物，你就是在拿冰水浇熄自己体内的生命之火。这团火不仅仅是消化之火，更是我们的元阳之气，是维持生命活力的根本。中医认为，肾为先天之本，藏精生髓；脾胃为后天之本，化生气血。当你持续消耗这些根本之气来温化寒凉食物时，你实际上是在透支自己的生命能量。每一次的寒凉摄取，
都在无声地削弱着你的肾阳之气，损害着你的生命根基。这不是短期内能看见的伤害，而是像慢性毒药一样，在你的身体里累积，等到症状明显时，往往已经造成了深层的损害。现在让我们从学理角度来深入分析这个机制。人体的消化过程实际上是一个需要充足热能的生化反应过程。现代医学告诉我们，人体内的消化酵素在摄氏37度左右的环境中活性最高，这正好是人体的正常体温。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这个现象完美的印证了阳气为本的理论。黄帝内经提到，阳气者，若天与日，失其所则，折寿而不彰。这说明阳气对于人体的重要性，就如同太阳对于大地一样不可或缺。我们可以从传统文化中找到很多智慧的例子。古代的人们很少有像现代人这样严重的胃肠疾病，这与他们的饮食习惯有很大关系。古人习惯喝温热的茶水，吃热腾腾的粥品，即使是夏天，他们也很少摄取过于寒凉的食物。在此，我想分享一个简单而有效的古老配方——姜枣茶。这是用新鲜生姜片和红枣煮制而成的茶饮。生姜性温，能够温中散寒，健胃止呕；红枣性甘温，能够补中益气，养血安神。两者配合使用，不仅能够温暖脾胃，还能够补充人体的气血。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，生姜辛温，归脾胃肺经，具有温中散寒、回阳通络、燥湿消痰的功效。而红枣则被称为天然维生素丸，不仅营养丰富，更重要的是其温补的特性。这里要强调的是，养护脾胃并不需要昂贵的营养品或复杂的治疗方法，最简单的方法往往是最有效的，那就是回归到温的本质。一杯温水，一碗热粥，一壶暖茶，这些看似平凡的东西，却蕴含着深厚的养生智慧。中医讲究治未病，也就是在疾病还没有发生之前就开始预防，而温养脾胃正是最基础也是最重要的治胃病方法。当你的脾胃功能正常时，你的消化吸收能力强，免疫力自然提高，各种疾病自然就不容易找上门来。让我再跟你分享另一个令人深思的真实案例。小丽是一位22岁的台湾女大学生，为了保持苗条的身材，她决定采用现在很流行的轻食减肥法。每天的3餐，她都以冰凉的沙拉为主，配上各种生冷的蔬果，坚信这样能够快速达到减肥的效果。刚开始的2个月，小丽确实瘦了一些，她为此感到非常开心。然而好景不长，第3个月开始，她发现自己的月经开始不规律，有时候甚至会延迟1个多月才来。更糟糕的是，她原本光滑的肌肤开始冒出痘痘，而且无论使用什么护肤产品都无法改善。最让她困扰的是，她经常感到疲倦无力，即使睡眠充足也无法恢复精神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一个重要的道理：短期的外在美丽，如果是建立在损害内在健康的基础上，最终会得不偿失。就像一锅还没煮熟的米饭，外表看起来或许还可以，但吃进肚子里就成了身体的负担，无法被有效利用，反而会产生痰湿等病理产物。小丽的情况在中医看来非常典型，长期摄取寒凉食物导致脾胃虚寒，脾胃功能受损后，无法正常运化水谷精微，因此出现了气血不足的症状。女性的月经需要充足的气血来维持，当气血不足时，月经自然会出现问题。而皮肤问题则是因为脾胃无法正常代谢，体内积累了过多的湿邪，通过皮肤表现出来。这个案例让我们深深反思，什么是真正的美丽和健康？是暂时的体重下降，还是内在的生命活力？是外在的苗条身材，还是持久的健康光泽？中医认为，真正的美丽来自于内在的气血充盛和脏腑功能的和谐。当你的脾胃功能强健时，你的气色自然红润，皮肤自然光滑，精神自然饱满，这才是最自然、最持久的美丽。现代人往往追求快速的效果，却忽略了健康的根本。就像建房子一样，如果地基不稳，再漂亮的外观也会倒塌。脾胃就是我们健康的地基，只有把这个地基打牢了，
其他的一切才有意义。黄帝内经中有一句非常重要的话：脾胃者，后天之本。这句话深刻地揭示了脾胃在人体健康中的核心地位。与肾为先天之本不同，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意思是我们出生后的所有气血、精神、体力都依赖脾胃的运化功能来产生和维持。这个理论在现代临床实践中得到了充分的验证。我曾经遇到过许多慢性胃炎的患者，他们在接受西医治疗时，主要是服用抑制胃酸分泌的药物，虽然能够暂时缓解症状，但往往治标不治本，停药后症状又会复发。然而，当这些患者改变饮食习惯，开始注重温养脾胃时，情况却有了显著的改善。他们不再吃冰凉的食物，改为温热的粥品和汤品，不再喝冰凉的饮料，改为温开水或温茶。仅仅是这样简单的改变，许多人的胃部不适症状就得到了明显的缓解。这种差异体现了中西医在治疗理念上的根本不同。西医注重的是对症治疗，哪里有问题就治疗哪里，胃酸多了就抑制胃酸，发炎了就用消炎药。这种方法确实能够快速缓解症状，但往往忽略了问题产生的根本原因。中医的方法则是温阳养胃，通过改善脾胃的内在环境，让脏腑恢复正常的功能状态。这就像园艺一样，如果土壤环境好，植物自然会茁壮成长。如果只是给病植物喷药，而不改善土壤条件，植物还是无法真正健康。伤寒论中提到四逆汤主之，这个方剂就是专门用来回阳救逆的，其中的钱姜和附子都是温热之品，能够温补脾肾之阳。虽然现代人不一定需要用到这样的方剂，但其中蕴含的温阳理念是值得我们学习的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可以通过很多简单的方法来温养脾胃，比如早晨起床后先喝一杯温开水，而不是冰水；选择温热的食物，而不是生冷的沙拉。即使在炎热的夏天，也要适当控制寒凉食物的摄取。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改变，实际上是在为你的健康投资。就像存款一样，每天存一点，时间久了就会累积成一笔可观的财富。温养脾胃也是如此，每天的小小改变，长期累积下来就会产生巨大的健康效益。我必须对你说一句可能听起来严厉，但却是事实的话：你今天吃的每一口冰凉食物，都可能成为10年后胃癌的诱因。这不是在吓唬你，而是基于大量的临床观察和统计数据得出的结论。让我跟你分享一个令人深思的故事。有位王医生，他曾经是西医的忠实信徒，相信现代医学能够解决一切健康问题。然而，当他自己患上严重的12指肠溃疡时，各种西药都无法根治他的病症，症状反反复复，严重影响了他的工作和生活品质。在经历了无数次的检查和治疗无效后，王医生开始重新思考健康的真正含义。偶然的机会，他接触到了中医的温阳理论。抱着尝试的心态，他开始改变自己的饮食习惯，每天早晨喝温热的姜茶，3餐都选择温热的食物，完全戒除了冰凉饮料和生冷食品。令人惊讶的是，仅仅3个月后，困扰他多年的胃部症状就有了显著改善。半年后，他的12指肠溃疡基本痊愈。这个亲身经历让他深深体会到，真正的治疗不在于对抗疾病，而在于创造健康的内在环境。想象一下你家厨房里的铁锅，如果你把它长期放在阴冷潮湿的地方，它会生锈腐蚀；但如果你经常用火加热它，保持它的温暖和前燥，它就能使用很多年。我们的胃就像这个铁锅一样，需要温暖的环境来保持健康的状态。中医有句话叫养胃即养命，这句话的深意在于，胃不仅仅是一个消化器官，更是我们生命能量的源泉。当胃部功能强健时，我们的气血充足，精神饱满，免疫力强。当胃部功能衰退时，我们就会出现各种健康问题，甚至危及生命。现代社会的快节奏生活让我们习惯了追求及时的满足，冰凉的饮料能够瞬间带来清凉的感受，生冷的食物能够满足我们对新鲜口感的渴望。
然而，这些短暂的愉悦却是以长期的健康为代价的。我们需要重新建立对健康的正确认知。真正的健康不是没有症状，而是身体各个系统的和谐运作。真正的养生不是吃昂贵的营养品，而是回归到最基本的生活智慧。既然我们已经了解了温养脾胃的重要性，现在让我们来谈谈具体的实践方法。在日常饮食中，有许多传统的温养食材值得我们重新认识和运用。首先是小米粥，这是最经典的养胃食品之一。小米性味甘平，具有健脾和胃、补益虚损的功效。本草纲目记载，小米治反胃热痢，煮粥时益丹田，补虚损，开肠胃。现代营养学也证实，小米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而且容易消化吸收，是理想的养胃食品。其次是姜丝鸡汤，特别是用乌骨鸡炖煮的汤品。乌骨鸡性平味甘，具有滋阴清热、补肝益肾的作用，而生姜则能温中散寒、健胃止呕，两者相配，既能补益身体，又能温暖脾胃，是冬日养生的绝佳选择。红枣枸杞茶也是很好的温养饮品。红枣被誉为天然维生素丸，具有补中益气、养血安神的功效。枸杞则能滋补肝肾、明目润肺。这两种食材都性温味甘，长期饮用能够有效改善脾胃虚寒的症状。中国民间有句俗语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这句话蕴含着深刻的养生智慧。夏季虽然天气炎热，但人体内部往往是偏寒的，适当吃一些温性的生姜，能够温暖脾胃，帮助消化。冬季则相反，天气寒冷，但人们往往摄取较多的温热食物，这时候吃一些凉性的白萝卜，能够清热化痰，平衡身体的阴阳。回顾台湾传统的饮食文化，我们的祖先其实早就掌握了这些养生智慧。传统的台湾早餐是温热的白粥配咸菜，而不是冰凉的牛奶麦片。传统的茶文化强调热茶慢品，而不是冰茶快饮。即使是夏天，老人们也会劝告年轻人少吃冰品，多喝温水。这些看似朴素的生活习惯，实际上蕴含着深厚的中医养生理念。在物质相对匮乏的年代，人们反而更注重食物的性质，而不仅仅是营养成分，更懂得顺应自然规律来调养身体。现代人应该重新学习这些传统智慧，将温养脾胃的理念融入日常生活中。这不需要昂贵的成本，也不需要复杂的程序，只需要一颗愿意改变的心和持之以恒的行动。记住，最好的药物就是最便宜的食疗，最高明的医术就是最简单的养生。